你笑什么？以为你会长大，但还是个小姑娘。沈曼宁，你干什么？哎呀，沈曼宁，你呀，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把这些领结啊、扣子什么的都解开。你这是给自己背负了太多的责任。蓝海、庄稼，只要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就是你自己。是我爱的人，也是爱我的人。好啊，以后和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就不穿这些了。哦，那你有换的衣服吗？当然有了，我早就准备好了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当别人的面就开始换衣服？还不是想看？谁想看了？严星城，你再不出来，我真的看了。哦，没有啊，快点。以后的我都是你的。